什么？哇，这个真的，这个太……那我就在我帮我准备的，就你那咋的了？说不清楚话了。我觉得今天这个生日是你这么多年最刺激的一个生日。对，啥都别说了，啥也别说了，兄弟，我就帮你带上，好吧？姐姐，为什么我过生日的时候没有这种仗势？为什么我过生日的时候没有？我也有辆车，好吗？那个，谢谢大家，也谢谢了我准备的那个粉丝们，还有全部制作人，真的很感谢。然后我们现在就不剧透了，就期待我们九号的公演吧。耶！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谢谢弟弟，我们就赶紧开始吃吧。0305，这么冷，是不是等了很久呢？吃不吃啊，大哥？你吃不吃了？念禅，祝你生日快乐！然后呢，希望你365天每天都在过生日，这样我每天都可以吃到好的好吃。谢谢。我对周彦辰的生日祝福就是……哎呀，你亲个真人，亲个真人，不要亲照片。哎！太难受了，太难受了！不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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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哦，收到了。我希望彦辰能在接下来的5年、10年、15年、20年、35年、40年都红红火火，然后呢万事如意。什么鬼？什么鬼？希望我们以后能一直联系，然后呢每个生日都陪你过，好吧？真的吗？是真的。我可不可以下也可不可以以后生日叫上冰冰姐？可不可以？把那怕剪掉那个。天哪，太难过了，让我。说什么？到我了是吗？不要跳舞，不要跳舞，啊、不要跳舞，求你。5、6、7，走。快劈个朱彦辰，吼吼哈嘿。过分。啊，没有，啊。对，多的话就不扯了，都在心里面了，对吧？嗯。就平常说的也比较多，然后就祝我们彦辰哥22岁大寿快乐。哦呦，哦呦，寿比南山，寿比南山。找不了。寿比南山。会的。祝周彦辰哥新年快，什么新年快，生日快乐！不走心，他这个演的。不走心了，过来吃两口吧。正好一直在吃，一句话都不说，然后到说的话，这是新年快乐。太过分了。生日快乐，然后呢，希望祝福他之后牙齿一直亮白，永远不会蛀牙。杰哥，到杰哥了。我们就不多说什么了，这么多年了。我唱一首写给他的歌。Just want you by my trash on the bay， 对你声音像可乐，畅快又像咖啡甜美。Really want you by， 每一天都会，哒哒都不会累，全心全意，每一天都会。谢谢杰哥，杰哥以后还会不会再给我写别的歌了？对不起，写，一直写。真谢谢大家了。谢谢，等我。谢谢，谢谢，谢谢，彦辰，我爱你。我也爱你。